要蒸要烤要油炸一道豆腐，百种变化，传奇古镇吃豆腐，吃出响亮名气。一种、两种、三种、四种、五种、六种，还找一种。手工做糖果、拉糖、绞馅，全凭师傅手赶走，滑顺不粘牙，香浓玫瑰糖，全靠神秘古井灌溉而成。我会把它弄坏掉，快点快点，小师傅快点交给你了。香飘百年传奇茅台酒，入口还会回甘，买到就赚到，珍藏茅台酒一番十几倍，等于是这一组酒的话要25000的台币哦。传统酿制顶级茅台，做工不含糊，绝版第一瓶喊价高达500万，放在台湾家里面应该有。如果拿来卖你的话，你多少钱收购？我啊，最少500万，500万呢、啊？最少。赶紧跟着中国大酒店廖庆学的脚步，走进古镇，亲眼国酒的故乡茅台，体验不一样的中国。初春的季节，贵州的农田里面已经开满了整片鲜艳的油菜花，一大片黄绿的色彩让这一座古时候的边陲重镇多了点惬意的感觉。贵州因为地理位置的独特，自古以来就是贸易边防的往来要道，也因此贵州筑出了不少的防御碉堡，但其中最出名的还得数这一座完全以青砖搭建而成的古堡。明朝时期，这里叫做青岩堡，现在人们则叫它为青岩古镇。青岩古镇呢，始建于明朝洪武年间，也就是当时呢朱元璋为了调北征南所设立的古碉堡。过去呢是因为它军事位置上面的一个地形的一个原因，但是呢明朝以后呢，这里却成为了一个重要的一个驿站，因为呢这个门户刚好是通往黔桂滇的一个重要位置。青岩古镇是贵州的四大名镇之一。坐落在广西入贵州的主要驿道上，地理位置险要。在600多年前，朱元璋为了控制西南边陲，因此下令建造出这一座沿着山势而建、全以石块砌成的碉堡。青岩古镇原本是军事防区，后来随着大批屯兵的驻扎，慢慢的变成了军民同住的青岩古堡。老镇里面虽然已嗅不出战争的烟硝味，但却可以从节孝牌坊或百岁牌坊当中看出这里曾经风光一时。在青岩古镇，我不禁发现到一个现象，怎么基督教、天主教、道教、佛教四教同时共同存在一个小小的古镇里头，一点都不冲突，如何的包容并存？最主要的原因是青岩古镇是往来贵州、广西等地重要的驿站，往来的人多了，自然宗教的传播就相对多元化了。青岩古镇的面积不大，又居于边防，一直以来并不为世人所认识，直到闯出了个状元，才让青岩古镇大大的出了口气。赵一炯是清朝人，在光绪12年考取功名，成为云南贵州第一位文状元，让青岩镇顿时出名了起来。赵一炯出身政治世家，不仅父亲担任青岩的军队要职，兄弟也都有不错的发展。秦客普字论语传家文魁，这里呢是这个青岩古镇赵以炯的家。赵以炯呢也是青岩古镇以至于整个贵阳第一位的文状元，但是呢后来因为官场不得志，最后在这里抑郁而终。
赵家呢共有四个兄弟，四个兄弟呢都获取了功名，而其中呢又以赵以炯高中文状元，最为显赫。自小呢，其实赵以炯的传说故事就非常的多哈。有一次呢，他在树底下念书的时候，没有发现呢这个旁边呢有一只大蟒蛇准备要咬他。当蟒蛇呢将他缠住之后呢，整整缠了三天三夜，他才发现呢缠的好像是一颗石头，而将赵以炯给放下。由此可见赵以炯好学的精神。虽然是状元宅地，但赵家却是一点也不奢华铺张，简朴的布局显现出主人的清心寡欲，而赵以炯好学的精神也影响着一代代的青眼学子。依山傍水而建的青眼古镇，保留了最简朴的生活方式，也传承着最迷人的道地美食，满街的香气也成为这里的最大特色，让青眼古镇得以闻香千里。来来来，里面做了七月正宗的臭豆腐啦！来来来来，先放先放，里面就拿来。这是什么？是米豆腐。啊？米豆腐，吃这叫米豆腐。哦，这豆腐为什么是绿色的？这个用菜蔬菜做成的，蔬菜下去做的。哎，蔬菜所以青岩出产豆腐，然后连这个米豆腐也有。哎，是的，它里面呢放了咸菜，然后花生，然后葱花，还有辣椒，还有咸菜，还有水盐菜嘛，哈，盐菜嘛，咸菜啦，哈。哦，香嘞。它其实吃起来蛮嫩的啦，哈，但是呢，它其实吃不出来，吃不太出来有那个豆腐的味道。它像那龟啊条，它是龟啊条。这实在是太夸张了，小小的摊子里头摆的全部都是豆腐制品，青年人对于豆腐的热爱由此可见。不过说到这米豆腐，在内陆西南地区不少地方都吃得到的，但青岩这里的米豆腐呢，在制作过程当中加入各式的青菜和绿豆，除了美味之外，还能兼顾营养。哎，啊，这是什么？这是雪豆腐。豆腐啊？哎，豆腐。这豆腐做的有点像馒头。哎，它就是猪血和那个肥肉。啊，猪血，哎，加工成的嘛。那马上可以吃吗？可以吃的，哎，直接咬可以吗？可以的。嗯，没有啊，没有。它咬的，它不是每个都是那么多。没有包东西啊。你看嘛，这去在这里的它还是没有啊。这些都是肉嘛，这些都是肉。所以它是肉跟这个猪血、哎，还有豆腐下去。哎，把它搅散。哎，不过这样子吃还真的蛮香的哈，就一直咬那个豆腐的香味会出来。对，而且它不会太咸。这个回味挺好的。嗯。那个是什么？泡豆腐。啊？豆腐。那个也是豆腐啊。这个呢？这是什么？那是豆腐。啊？青岩豆腐。这也是豆腐啊？可以借我看一下吗？最好啊，这也是豆腐哦。在这个青岩古镇这一边呢、啊，这种豆腐的话，种类有多少种啊？我这里我那个摊子上还有是7种，一种、两种、三种、四种、五种、六种，还少一种。青岩的豆腐种类多得吓人，从生吃到熟食，每一样都各具风味。老板娘说，青岩因为水好，豆腐制作便发达了起来，每家每户不是卖豆腐，便是做豆腐的。小小的古城里面，满溢着浓浓的豆腐味。哇！然后，这已经压好了吗？没有压好，要压到今天晚上和明天才压好。哦，这全部都是在烤豆腐啊！对，啊，哎，那，嗯，这是烘房，哎，烘房。你看它这里面呢，有各式各样的豆腐哈，这个叫什么豆腐？
现在叫干豆腐。这是干豆腐，这是干豆腐。对。然后要烤成怎样？烤成现在是搅拌皮。啊，烤成这样。这就刚刚我们看到那个哈，我可以把它折断吗？可以，它挺硬的，烤干了挺硬。哦，你看，还有豆油，哎，挺甜的，很硬哦。嗯，你看，我这豆腐这怎么做？这要怎么吃啊？吃啊，吃的时候就是拿水泡10个小时以上，你尝一片。这可以直接这样吃啊？可以啊。这干那还崩回。味道怎么样？味道香，可是它太干了。清盐的豆腐经过烘烤之后，保存时间可长达半年以上。在长久驻军杂营的情况之下，官兵们也能拥有丰沛的存粮。地势的不理想，让贵州没有多余的农地可以耕作。但聪明的贵州人不仅善用巧思，将豆腐变身可存放的食材，还将最爱吃的辣椒做成了零食。哎，你看到它这个辣椒上面呢，还裹着这个芝麻，这还裹芝麻的，哈，哪一个是最辣？这个是最辣的。尝一下，这个是就直接这样子吃可以吗？慢慢尝。哦，我刚才以为是不会辣的。哦，这太辣了。真的很香，那你就尝尝看吧，不是挺辣的。哦，这个不是很辣。嗯，这个不会辣。那个不是不会辣，有一点点辣。你看它那种辣椒是各式各样的，你看这个是沾芝麻，然后呢这个是炒花生，核桃粉有花生，还有芝麻，然后这个呢？这个是也是的，一样香辣，这不是很辣哈？这是裹着芝麻，这是当零嘴吃的，当零食还可以下品下面下酒吃火锅。你看那个贵州吃辣椒已经吃到这样子，吃到把它变成是零食了哈，就是一边看电视的时候可以一边吃。当零食看电视的时候，当零食，我来吃这个。哎，这吃起来像什么，你知道吗？像麻辣，麻辣，你听过吗？麻辣，麻辣，对不？是叫麻辣不？来，过来，是叫麻辣不？我不敢吃。啊？不会辣啦，你也不辣，会不会辣？你也不吃辣嘛，对不对？我不吃辣。你从哪里来？台北。台北。我就看你的节目来的。哎呀，台北人就喜欢吃辣了，来。很好吃的，不辣不辣不辣嘛，对不对？不辣，你看我做节目都是很真实的介绍，不辣嘛。但是呢，这个呢也不辣，这个不辣啦。没有啦，这个不辣，真的，这个可怕。这不辣，我刚吃过，它甜，有点甜甜的。真的。嗯，很香啊。对，全部咬进去了，不辣啊。是没辣味耶。对啊，等下把它吃掉，看。全部都辣的。吃掉了。你刚才害我。不会，就是不会害你。老板在这边，老板在那边，赶快吃看看，吃看看。喂。有辣了。你不是说不辣吗？那个真的很辣，那个真的很辣。贵州人的好手艺让辣椒也拥有多样口味，五香的、麻辣的都卖得下下叫，但这呛口的程度呢，让我是辣得满身大汗。清盐镇虽然不大，但却聚集了最多传统的特色小吃。除了豆腐辣椒外，这位大娘还要我一定得去尝尝这里最道地的甜食。口感绵密的高巴稀饭，滑润弹牙的玫瑰花糖，我在清盐品尝最道地的传统甜点。贵州因为地理上的限制，物产相较于其他省份来说并不丰富，也因为这样，古镇上的传统料理食材不是豆制品就是米制品，
虽然缺少变化，但是经过当地居民的巧手之后，普通的原料也能变身成为一盘盘极具特色的地方小吃。啊，这就是高巴稀饭啊！对，高巴稀饭，没看到稀饭呢、啊。里面的藕粉就是啦、啊。里面藕粉哦，这个藕粉、啊。然后这就高巴。OK， 里面的东西非常的丰富哈、哦，来大家看一下，里面有花生、芝麻，然后再淋上这个是什么？玫瑰。玫瑰露哈、哦，玫瑰糖啊、哦。然后呢，最重要是有一个这个，接个做三米。这个叫做高巴，这个高巴呢，其实在台湾呢叫做状元糕啊。我来试看看。哦，这一闻的话，全部都是那个玫瑰花香，啊、哦，玫瑰糖的味道。嗯，哦，它那个玫瑰花的味道真的非常非常浓，美极了。高巴稀饭是当地的特色甜点之一，在热腾腾的稀饭上面依序加入各种佐料，最后再淋上玫瑰糖，不仅馨香扑鼻，吃起来更是甜而不腻，绵密厚实的口感让人是一口接着一口的停不下来。哦，这好好吃哦！哦，尤其是它里面呢很多的这个花生，真的吗？啊、好了，我吃小口一点呐、啊。好吃，好吃，好吃。啊，你无买一碗来吃？来来来，一起来吃看看，一起来吃看看。来，吃来，吃来。哦，当然吃无会到。哇，很烫哎。来，嗯，好吃不？嗯，好吃，好吃。你看我无甲恁骗呐。嗯。啊，要把它搅拌呐，别太丁呐，不会刚刚好，刚刚好，不会太甜。嗯，然后来来来，有吃到什么味道？花生、面茶、花生、芝麻。啊，够什么？欠一味。姜、芝麻。啊，够欠一味。红藤姜嘛。够欠一味。玫瑰花的。对，玫瑰花香，这是特色。这道高巴稀饭其实是青年人平时的早餐，满满的佐料补充一天劳动所需的热量，而浓郁的玫瑰香气除了增添口感之外，也吸引无数的游客前来尝鲜。青年人对于吃总有一套创意，除了将玫瑰花香加在饭里面，连糖果里面也找不到玫瑰花的踪迹。因为青年古镇的水好呢，所以这里做出来的豆腐特别好吃。另外呢，还有一项特色小吃呢，也是家喻户晓的，那就是黄老伯的玫瑰糖。告诉你哦，这玫瑰糖呢，跟这水也有关系的。黄贝贝，哎呀，你看那黄贝贝多亲切啊，一进来呢就请我吃糖了。黄贝贝的糖都不用钱，都到处请人家吃。这是麦芽糖啊，麦芽糖。啊、哦，麦芽糖、啊。哎，麦芽糖相当好嘞。自己做的？哎，自家做的，都是自家做的，哈、哦。嗯。哎，价格便宜，口味纯正，啊、哦，非常好，非常好吃。嗯。哦，玫瑰花香。哎，对。好浓哦。哎。嗯。好浓哦！哦，是的，好吃这个糖，最好吃。哎，最好吃。那黄贝贝自己也吃吗？啊，啊吃一个。哦哦哦哦，贝贝贝吃糖果吃到没有牙齿了？没有牙齿啊、哦！糖果吃太多了，牙齿快滑了。你做多少年啊？哎，我做了几十年了，我从小从小就跟老人伙一起学做的。哦，祖上传给你的。哎，对。哦。啊，我已经做了几十年了。哦。今年已经是74岁了。哦。嗯、还在做糖。还在做啊，现在。在哪里做啊？在上边做、啊。在上面做，你可以带我去看吗？我先拿几颗糖。哎，一共才6个苹果，你看看。好，我们一边看一边来吃啊。好好好。青岩镇里头卖玫瑰糖的店家不少，但一说到黄贝贝家的玫瑰糖，可就大有故事了。黄贝贝说，他们家从康熙年间就开始经营着特色小点，直到现在呢，已经传承了百余年。而做这玫瑰糖，最重要的就是看麦芽好不好。黄贝贝精选自家栽种的麦芽草，加上糯米一起熬煮6个小时，再经过一夜的发酵，让麦芽变成更香醇后，才进行拉糖的工序。
哎呀，在拉糖啦！拉屎啊！哦，这就是麦芽糖。哎，这就是麦芽糖。小师傅，你可以拉多长啊？拉了每日呀。两三米啊。哦，这爷爷要使出真功夫来了。哦，爷哦，哦爷爷好功夫。对。哦，就是这么拉。哦。以前都你自己哇，您现在还那么能拉。黄贝贝虽然已经有七十好几，但拉起糖来呢，仍然是利落带劲。虽然许多店家都已经改用机器制糖，但黄贝贝却坚持用手工拉糖的方式，让麦芽在一拉一甩之间，让空气融入，切面能形成蜂窝状，吃起来是更加的香甜。我不行了，我怕我弄坏了。好的，好的。不怕吗？来来来。然后呢？然后快点，快点，快点，快点！啊，可以哦，哦，可以哦，不行啊！哎啊，不行不行不行，我会把它弄坏掉！快点快点，小师傅，快点交给你了。亲自一拉才知道，开始简单的拉糖动作，没有经验可是拉不起来的，还有可能会毁掉这一块糖。只见甩好的糖还得跟时间赛跑，抱到工作台上之后，马上就得和上黑糖和玫瑰糖粉，以防麦芽一瞬之间变干硬。哎爷爷，我听说这个麦芽糖啊，黄杯杯的玫瑰花糖的麦芽糖，之所以会好吃，是因为有一口古井。哎，对，是不是？哎，对对对。这古井神秘之处在哪里呀？它那个水呀清，哎。纯正哈，这个它没有什么污染。嗯，水可以说是青岩镇里头的宝物，有好水自然能做出好的料理。黄贝贝说，他家的麦芽糖之所以好吃，就因为麦芽喝的呢是自家古井里的泉水，每天浇水四次，一连三周才能种出头好壮壮的麦草。虽然一块麦芽糖卖不到一块钱，但却要经历一次次的灌溉，一片片的揉捏，才算大功告成。工序麻烦，但却是口碑的保证。这全部手工的，为什么不用机器？全部手工，全部手工，机器做不好，哦，就这样子拉哦。哇，爷爷你好厉害哦！爷爷能不能借我敲一下？啊？敲这很容易吧？不晓得。啊？你试我试看看。等一下又被我敲坏掉了。要看到一样长。要一样长。哦，好了，差不多了。你看，好，哎，很，哎，不用，不用使劲嘛，太大了。太长了。对太长了。哎，要颗颗样长。黄贝贝的麦芽糖全凭手工揉制而成，数十年的经验全都融合在一双手掌里面。就连糖要切得多大多长，黄贝贝不需要尺量，靠的就是硬底子老功夫。是这个自己敲出来的糖啊，真的特别好吃。其实那个爷爷在这边敲的时候啊，我就已经闻到那个玫瑰花香。爷爷您停一下，停一下，您的玫瑰糖的特点在哪里？因为它这个瓷器啊，香啊，清香的细致，滑渣，所以吃在嘴头的话呢，它不会粘牙齿，哦，没错。这麦芽糖吃起来是爽口而不粘牙，外面如果再搭上草香的芝麻或是酥麻，吃起来呢又有不同的口感，不甜不腻的滋味，让玫瑰糖也成为青岩古镇的一大特产。独具特色的地方小吃，又成为旅客南来北往的停驻点。除了道地美食之外，灵巧创新的贵州人也运用巧手，将河水点上魔法，变身成为了醇厚美味的佳酿。
特的酱香气味，细致的醇厚口感，我在仁怀品尝茅台的迷人酒香。贵州一直以来都是中国大陆各省份当中发展最慢也是最贫乏的一个省份，因为地形关系阻碍了它的发展。不过上天却是公平的，在这穷山恶水的环境当中，除了保留有绝佳的美景之外，另外这里还保留了一个足以飘向世界的特产。在这里呢，我必须要告诉大家，跑遍了全中国大陆呢，现在我所来到的这一个乡镇呢，应该算是全中国里面最有名的一个乡镇。为什么呢？这个乡镇呢，总共有40,000多人而已，但是呢，在这里面呢，有一个公司呢，它是全中国人都知道的一个公司，它叫做茅台酒业公司。这家公司呢，非常的不得了哈。这家公司呢，曾经呢是这一个他们上市公司的一个股王，在这里所生产的这个茅台酒呢，更是全中国大陆最有名的国酒。另外呢，这个茅台酒呢，还是世界三大名酒之一。走进了这个国酒门呢，整个城市里面全部飘散的都是酒香味。产于仁怀市的茅台酒是与苏格兰威士忌、法国白兰地齐名的三大蒸馏名酒之一，并在1915年夺得巴拿马万国博览会的金奖。因为茅台酒的举世闻名，让这座城市处处都可以发现与酒有关的事物，从饭店、餐馆到路名都与酒沾上边，甚至连人行道上的一块块瓷砖都刻印上大大的酒都两个字，就连这里的学校都叫做酒都中学，酒在这里成为了理所当然。哇，难怪这茅台镇到处都是酒香。那里面太多了吗？这是酒糟吗？那个拉个倒掉吗？拉太多拉的太多了。不是拉去做化肥吗？那个他说车子来的时候不小心把他的就倒下来了，这样不是车门没有关啊，流下来的。这是哪里来的酒糟啊？茅台酒厂的？不是，私人的。你就可以知道哈，这茅台镇呢到处都是酿酒的人，你看那酒糟那一大堆，那边呢也是酒厂哈，那边也是卖酒的。我来到茅台镇了，光是闻这味道我就醉了。啊，是不是你每天是不是都闻着味道啊？是不是每天都闻着味道？我习惯了。习惯了。你是哪里人？茅台镇的搬运工。对，搬什么的？搬运砍头。啊，搬运砍头。砍头。砍头。砍头是什么？靠近的扛酒啊。扛酒啊。靠近的给的砍头。那您酒量好。说这茅台镇是因为茅台酒而兴旺，一点也不夸张。这一座依着赤水河沿岸建成的小山城，早在汉朝时期就开始生产狗酱酒，还曾经受到汉武帝的称赞。而这狗酱酒讲的就是茅台酒。经过千百年的发展，到了民国时期，茅台酒已经发展得颇具规模，分别由赖家、王家以及华家所掌持，而这三家就是代理茅台酒大量生产的重要人物，也让整个茅台镇因酒而富。老板娘，我要买茅台酒。买茅台就是买酒。这就是茅台啊？买茅台。那可以看吗？可以看吗？可以看啊。可以看了。这放多久了？这个？这都装5年了。5年的茅台啊？那个呢？那种3年。那所以5年的比较贵。这一斤多少钱？这种已经30嘛。1斤30的酒，其实在中国大陆已经非常的贵了，很贵哎。还有贵的。还有贵的。我醉了，我醉了，真的。那酒味好浓哦，你看，这是自己酿的，好香哎。你看我现在打开来这样子闻都闻得到了。还有香的，我懂还有香的。那你说这个是5年的，卖30块，那还有更贵的吗？贵的10年。10年。10年。
幅员不大的茅台镇从清朝时期就兴起了制酒产业，每家每户都会自己酿酒贩售，虽然口味略有差异，但醇厚细致的好口感呢，可是这里才酿造得出来的。大姐，我能不能试喝看看呢、啊？可以试，不用钱了、哦。好，来，我自己准备杯子了，一点点就好了，我喝不了那么多，太多了。来，还你一点。这个五年的酒呢，味道虽然香，但是还缺少了那么一点点的感觉。哎，喝酒就是看感觉嘛，对不对？这五年的酒呢，没有 feel 哈。来，我们要喝十年的，来碰酒啉的啦哈。大姐，我要喝十年的，可以吗？我喝看看有什么不一样。啊？哇，十年的，十年的。哦，哎，我发现真的，我现在鼻子也变灵敏了。十年的酒呢，闻起来的味道呢，稍微醇厚一点。刚刚呢，那个五年的呢，有点刺哈，有点刺鼻哈。价钱差呢，就差在这里。这个一斤卖多少？一斤卖100。一斤卖100哦。一斤要卖400块台币哦，不便宜哦。哦，这酒不便宜哦。哦，十年果真不一样，就是顺口。我再喝一口。哎，好人难找。好酒难寻啊，它有点点果香哎，啊，是吗？时间越长越香呢，越香啊，我怎么喝起来有一点水果的味道？对，哦，实在而言，时间越长越香。哦，一再旧哈，就可以求高汤哎，而且呢，它是回甘哈，就是说那个味道呢是这样的，从肚子里面会再散发出来的哈，那个酒香。人家一直讲说那个酒香味，其实那个酒香味是这样的，进去肚子以后呢，再可以自己闻到，然后这酒香味了哈。嗯，人家说酒是越陈越香，陈酿了五年与十年的茅台酒，可是一闻就能感受出其中的差异。精湛的酿法与细致的口感，让行家总是对茅台酒回味再三。尤其是获得世界性的认证之后，更让茅台酒的身价水涨船高。您喝醉了？您喝醉了吗？喝了点酒，喝了点。您是喝醉吧？没酒。啊？我喝醉了。你喝醉了？您真的没有喝酒吗？喝酒啊，自己在家里头喝茅台。喝茅台。这个收纪念酒5200。这是以前的那个国酒茅台，是不是？对。我可以看一下吗？国酒茅台纪念巴拿马金奖90周年。嗯。哦，就是拿到金奖那一次的。哦，好。哦，有人卖给你吗？这是您收来的。哎，我收的。这是什么？这是哪一年的纪念酒啊？这个2005年发的吧？啊？2005年。2005年的。哇，好漂亮哦。这现在应该很难收得到吧？2005年的，这是那个贵州茅台酒公司出的啊。来给大家看一下哦，这个是贵州茅台酒周年纪念酒，然后荣获巴拿马万国博览会金奖90年，九十周年嘛，对不对？90周年的时候他们发的一个纪念酒，可是那时候国那个茅台公司卖出来的时候卖多少钱？他这个不要钱的，供应我们职工的，我们的茅台酒嘛。哦，供应给职工的，这是纪念酒。然后呢，现在收过来以后呢，拿到市场上去卖的话，这一瓶酒的话可以卖到多少？1万多块啊！这个酒实际上没有被标价，没有价格的。因为酿制工法深厚，得经得起长期的存放，让茅台酒只要多放一年就多增值一些。像这一款纪念酒，因为极具收藏价值，身价早已经翻了几番。现在可要10000多人民币才买得到。这纪念国酒茅台突破万吨特制的，2003年，哇，这更老了。这个是2003年的，看一下，哎呦，
这个就也是这个嘛，鸡的也是鸡的。它这一瓶的话，以前卖的时候，买的时候买多少钱？以前放的时候就700多。啊？700多。以前700多。现在3000左右吧。啊，3000左右。这一罐要3000块。是的，你没有听错，这一瓶有着20年历史的陈酿茅台，要价15000台币，换算下来每一 cc 要价30元，再算下来的话，喝个10口可能就是工人阶级一个月的薪水，是贵了些。不过每年茅台酒厂的酒还是供不应求，毕竟全中国12亿人口，谁家有钱，谁不想喝喝这绝世美酒？说它是一体钻石，一点也不为过。不过这茅台酒究竟贵在哪，香在哪？为何百年来中国大陆竟然没有一家酒厂能够追赶过它？为何中共中央政府款待贵宾都会奉上这中国飘翔世界的美酒呢？世界金牌的顶级白酒，酱香细腻的王中之王，我在茅台看国酒的复杂工艺。中国酿酒技术虽然悠久，但这瓶子里的美味却只有中国人才知道。在茅台酒之前，外国人从来没有机会一探中国白酒的奥秘。直到民国初年，茅台酒由赖茅、华茅、王茅这3家大酒坊掌握生产，还一路推升到世界舞台去参加比赛，才让中国的白酒扬威国际。只不过经历时代的变迁，原本的3大酿酒坊收归国有，成为茅台酒厂。但在后代的努力之下，目前赖家恢复了过去的酿酒技法，让我们得以一窥这经典佳酿的传奇工艺。哦，这高粱的香味很香。其实呢，这个茅台酒之所以能够名闻全球，最主要的原因呢，是这个茅台镇得天独厚的一个地理位置，以及它的气候所酿造出来的这个茅台酒呢，是其他地方所没有办法复制的哈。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茅台镇所出产的这个茅台酒呢，他们所采用的高粱呢是叫做红缨子高粱。这种红缨子高粱所酿造出来的这个酒呢是特别的香。那这红缨子高粱呢，也就只有在茅台镇附近才有产出。除了高粱品种独特之外，水质也是关键的一环。镇边清澈甘甜的赤水河，成就了茅台酒顺口的原因。除了有好的原料与地理环境之外，茅台酒也因为独特的酿制工法，让我们大开了眼界。师傅，你现在在干嘛？你现在在干嘛？在干嘛？弹梁。哎，弹梁啊。哎，弹梁肯定烧油哦。哦，都用脚啊？都用脚。哎，我看室温度的。哦，要试温度哦。哎。哦。好，这次我们看到呢，这个非常有趣的哈，就是说这茅台酒呢，其实整个的生产的过程一直到现在呢，他们还是保留着这个传统的一个方式，机器化是没有办法取代的哈，尤其是人工的这个部分。像我们现在看到这摊梁呢，他们是直接用脚呢下去踩。其实，在往后后面的这几道工序里面呢，你可以发现很多呢，其实都是一样哦，都是用脚下去，因为呢，这个脚呢不但可以释出温度，另外呢，它也可以让这个高粱的疏松紧密度呢会有一定的程度的不一样，而不像是这个机器所做出来的话，它是比较扎实一点。经过高温蒸煮出来的高粱，一定得让经验丰富的师傅进行摊梁的工序，温度与时间的掌控全靠老师傅一双敏锐的脚底板，只要一个不留神，让温度和高粱的紧密度没有控制好，那接下来的步骤也会乱了套，发出来的酒也就不这么香了。为什么要踩这曲啊？这踩这过程中就是取要一个成型，第二个有个提浆那个过程。提浆？哎，就是那个麦子啊，麦子它中间要挤出，你看这表面很光滑，这里有层浆。对对，
要成浆以后，它有利于微生物在第一期就能够长起来。哦，这要求是外面要有这个提浆，里面要松。哦，这样子就起来了。所以我们后面看到的全部都是曲。对对对。像这个曲像刚才我们那种是四四方方的。嗯。它在堆积过程中，它发酵的时候，它要那个变软。嗯。变软以后，它慢慢就收缩，就变形了。这就是曲，这就是我们所谓成曲了。成曲，哎，然后这个成品曲，就是这个放了多少天了？这个这里上面是40多天，然后这里按正常要求要放6个月。哎，这个曲在制酒里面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环。水是血，曲是骨。哦，就像是一个人，他说在酿酒里面，他解释就是说，水是血，对，血液，哎，对，曲是骨。骨头的骨，就是说这个曲有好坏，就是定型你这个人的身体那个骨骼，身体状况好不好？所以长得好不好？壮不壮？长得好不好的话就看这个。哎，这曲放进库房之后，还得让它保温发酵40多天才能成为成曲。在发酵过程当中，曲的温度呢可以高达63度，比一般白酒还要高上10多度。也因为高温的筛选，让曲呢能留下优良的微生物，有利于后面的发酵蒸馏。师傅说，一般制作茅台酒最起码要经过9次的蒸馏、8次的发酵、7次的曲酒，再陈放3到5年，最后经过调酒师的勾兑才能出厂。平均一瓶茅台呢，得耗时5年才能进到消费者的嘴里，而评定茅台能不能出厂，还得看品酒师点不点头。这喝酒就喝酒嘛，干嘛那么的多的？这个要品，没有这么多的规矩。对，让我品一下，快点。对，小杯的，哎，这是一样的吗？一样的。行不行你？好，来，我来闻看看哈，看看这个品酒大师跟我的味觉各方面到底有没有一样？你说先闻是不是？对，先闻。先闻。你不管你怎么慢慢的吸，慢慢去，它还是那种香气，一直在那里面呢，这样慢慢的那种绕。喝不能喝太多。慢慢的，1到3毫升就行了。1到3毫升。嗯。陈小姐。品酒可不能牛饮，非得要细细的品尝，才能喝出茅台酒不同年份之间的差异。拥有数十年经验的品酒师呢，对于茅台酒的酒性可是抓得一清二楚，一闻一尝之间已经替茅台酒打下了分数。所以你们现在已经喝酒喝到，就是说这个酒到底是几年份的酒的话，一喝就喝出来了。对，您也是吗？是，他也是。你也是哦。那麻烦两位转过身去，我马上要考考你们两个。我拿了2杯酒，一杯是5年的，一杯是10年的，混在一起。混在一起，好，这是品酒大师哈，我刚刚用了这个2杯不同年份的酒哈，让他们喝看看，到底这年份是几年的。这是10年，8年的，这是8年的，哦，意见相左，意见相左，这杯是5年，这杯是8年，哦，好厉害哦，他们真的好厉害，但是两个师傅不好意思，都错了，你们都答错了，都答错了，这2杯呢是7.5年。啊！你混了，我混了，但是你他们难怪他们，你看他们也很厉害，所以他们两个在思考，对。这赖毛的把关师傅呢，功力还是不容小觑的。要不是我高拐混酒的话呢，想必是难不倒这两位师傅的。两位资深的品酒师每天就这么喝呀喝的。在我看来，简直就是上班就喝酒，喝酒是工作，这种有酒喝又有薪水拿的工作，真是羡煞不少人啊。身为茅台酒始祖之一的赖毛，见证了这传奇白酒的蜕变过程，而每一次的蜕变都是一个年代的记忆。这一瓶呢，15年。这一瓶是15年。哎，15年。一般茅台的话是要放几年啊？
椰豌豆的放了三五年以上，三五年以上，三至五年，所以这十五年的话更醇香了，哎，更醇香。这一瓶要卖多少？这瓶要在中国大陆要卖到大约2000多块钱吧。两千多块，几万块，一万块的茅台酒，哇，这比那个洋酒都还要贵哈。然后呢，另外呢，哎，你怎么把你喝茶的工具都带来到这里？哎，这不是工具啊。啊，不是啊，这一瓶，这一瓶也是你们出产的。这是我们家父辈在这1935年，民国24年生产的。24年生产的，没开瓶的。啊，那可以开一下吧？开。开一下，看一看，哎，让世人看一看。哎呦，这个的话，20几年了。啊，这个已经75年了。啊，75年了，老瓶子。老瓶。那您拿好了，您拿好了。哎，你拿好。哇，您拿着，我不要拿。你拿啦。哎，这个很有味道，你仔细看一下哈，这个，应该怎么说哈？这其实他们这个商标的话，已经有一定的这个年份，然后所以它看起来非常非常的有历史的味道。我听说一个故事，就是当时呢，在这个巴拿马的比赛的时候，那时候因为大家这个，你看这中国的瓶子，你看，而且包含的是商标，那时候可能都没有商标，就这个土瓶子送到国际上去比赛的时候，你说那些外国评审会理你吗？根本没有人理你，那怎么办？很简单啊，咱们中国民国政府的官员、参展官员。灵机一动，有意的把那个瓶摔在地下，哦，就直接把它掉下来。哎，聪明，酒香四溢，一直在地下以后，这个毛酒是多年的陈酿嘛，马上这个大厅、中国厅的这个气息啊，这姜味就整个大厅、整个巴拿马的这个展厅里面，每一层楼都闻到了。哦，不止这个酒香四溢，然后呢，另外呢，之后呢，就是名扬四海了。最重要的是说，这里面装的酒呢，现在呢都还没有喝过，没有开瓶，是没有开瓶的。上面还有中华民国品酒准卖证，在上面。哎，哈，以前都是要经过批准的，哎，国家专卖嘛，国家专卖的哦，才能够卖，才能上市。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一瓶酒呢，大概有75年的历史，将近快80年的历史，全世界的话。应该只剩下这一瓶，绝版就这一瓶。如果现在拿到市场上卖，这一瓶卖多少？无价，不卖啊？无价。那这样好了，这活是不一样啊。我问一下好了哈，电视机前面的这个观众朋友们，搞不好有一些是当初国民政府撤退到台湾的时候，不小心在家里面偷带了一罐赖毛，带到台湾去了。哎，有。现在放在台湾家里面，应该有。如果拿来卖你的话，你多少钱收购？只要拿来的是真正的，不是赝品的，咱们公司500万。500万啊，真的哦。啊，青年军撤退到台湾的老乡们，你们有我这个酒，我能拿500万收购回来啊。哎，这是我们家的传家宝。哇，大家仔细看好，就是这个商标，是这个商标。那500万的话找我廖庆贤，我抽一下孔明兄。好了 ，OK。架上一瓶瓶的茅台，就像是相片一般，诉说着茅台酒每一次的变化。一个世纪的光阴走远，茅台酒的光芒没有褪色，反而是越陈越香。纯手工的酿制，细腻的口感与稀少的产量，都让茅台酒奇货可居，带进了滚滚的前朝，撑起贵州半的产业规模，也让中国制酒工艺走出不一样的境界。